即使是这里，也有水源的存在。一只刚出生的沙鸡雏鸟正在忍受超强高温，如果在数小时之内喝不到水，它会因脱水暴毙身亡。这对于沙鸡夫妇也是一次严峻的考验。所有的重担都落在了雄性沙鸡身上，它每天往返200公里，只为给幼崽带回甘甜的泉水。苍鹰的出现增加了取水的难度，这也正是沙鸡远离水源筑巢的原因。这是方圆数百里唯一的水源，嗷嗷待哺的雏鸟让雄性沙鸡无视死亡。沙鸡腹部柔软的羽毛有很好的吸水性，一次的吸水量约40毫升，相对于自身体重的1/4。水源的负重大大限制了沙鸡的飞行速度，一旦遇到危险，它们很难逃脱。小雏鸟似乎已经无法忍受这种高温，好在雄性沙鸡准时赶了回来。雏鸟贪婪地享受着来之不易的甘甜，这也为它的生存之路带来了希望。在往后的2个月，雄性沙鸡每天都要往返取水，这个过程它不能出现任何闪失。即使在水源充足的地方，有些小家伙仍在为了取水而忙碌。眼前这个不起眼的小水坑，很快就会迎来大自然的搬运工。这只牙买加山地蟹即将面临生产，它要在蟹宝宝出生前储存足够的水源，但它全身没有任何储水工具，它该如何取水呢？山地蟹的身体有一种特殊毛发，它利用水的张力吸附一层薄薄的水膜。短短几分钟，身体周围已经吸满了泉水，但返回的途中它要格外小心，一旦身体碰到任意物体，便会破坏这种张力。山地蟹的大小和硬币相差无几，死去的蜗牛外壳是它的天然庇护所。它将卵产在水中，并守护在门口防止入侵。卵在舒适的环境顺利孵化，每只大小和稻米相当。幼蟹的外壳十分脆弱，一旦离开水源便会脱水而死。在接下来的数月，蟹妈妈每天要不间断地往返运水，直到幼蟹有了独自觅食的生存能力。